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想要好好唱好他，因为我以前跟他说过，这首歌代表了我们的心声，代表了我们。他一直很努力，很可惜前两天他走了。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谢谢你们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有点忍不住。当我当年唱这首歌曲的时候，我很感动。今天唱的心情很特别，很复杂。看到大家来，我们很开心。可是，前两天我失去一个很好的小师弟。我想要好好唱好他，因为我以前跟他说过，这首歌代表了我们的心声，代表了我们。他一直很努力，很可惜前两天他走了。对不起，我知道他在天上看着我，我会努力把他唱好的。不好意思，谢谢大家。好像年纪越大越难控制住我的情绪，因为感谢的人太多了，有太多爱我的人跟我爱的人。希望我们大家都能平平安安健健康康，陪伴着心爱的人一直快乐的生活下去。再次谢谢你们来，也谢谢大家。天然小鬼，我也想你的。